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亮。我是阿亮。我们两个今天晚上又准备来加黄鳝了。你看，加黄鳝的神器，两个都带上电筒了。今晚我要多抓一点啊。因为现在都插田了，但是我们也想来碰碰运气，是吧？走。看看，这里有一条。哪里有？看到一尾巴，它伸进去了。哪里？这里。你眼神怎么这么好啊？是不是？一点点尾巴。这里吧，这里的尾巴吧。对，尾巴在外面，你要夹这个地方。这样啊。夹到没？好像没有。一个石头。夹到一个石头，它钻进去了，不是又跑了？这里有一条嘞，看到没有？但是有点小。小鱼啊！你的电筒别照上去嘛，让它看不见。诶，跑了。这夹子哟。夹子怎么坏了？这个神器哦，你看。坏了那还怎么加呀？我们才刚到山上哎，刚到田里面哎。没坏，这个要调一下，就好了。都跑了，你看。亮哥，这里有一条。来了。快点！你那个夹子弄好了没有哦？还是不行吗？不行啊，这刚才都好好的。哎呀，你这是买了什么神器哦？才用了一次。这个夹不紧了，你看就这样，缝线这么大。它应该要这样子合起来的。它这个太长了，这个刚开始的时候还可以啊，现在怎么又不行了？难得今天有时间出来。那个工具又坏了。哎，真的是，你看，近在眼前的东西嘞，哪里去了？你看。好了。这里。这里呢？是不是？还夹不到，你看它都还稳稳的在那里。那怎么搞啊？今天打道回府啊？看看，想个办法。这里又发现一条黄鳝，不知道亮哥的那个工具修好了没有？亮哥，你的工具修好了吗？没有呢。我这里又发现了嘞。那是我没有工具啊。哎呀，回家吧，明天再来吧。再修你的神器啊！这晚上都坏掉了，我都觉得你买这个神器啊，都有点不靠谱吧？这个还挺好用的，这个就是坏掉了嘛。才加1-2次就坏了，怎么修啊？它这个脱了，这个脱下来了。这个线啊？要头先包进去就可以了。打开一点。修好，我们又去加黄鳝哦。再不扎就没有了。对呀。那个稻子长高一点就看不到黄鳝了。而且天天晚上有人抓。好了。修好啦。现在可以加入了，你看。昨天晚上错过了太多了，只能看。对呀，心痒痒的又抓不到哦。今晚我们再去啊。好的。这里还加固一下。很多人看到的又坏了。它就这个线松了，就加不紧了，这里加固一下。反正现在有经验了，以后去的时候都要把工具检查好。找个试一下，拿你的脚试一下。加你的大脚趾。可以啊。可以。难得这几天天气好，把被子拿出来晒一晒。
我们等下去老房子看一下我们的蜂蜜。我昨天去看了一下，那个窝变得好大了，我觉得他们要分那个分家了。分家了，有没有蜜啊？没看到，那个蜂巢全部都被蜜蜂给包起来了嘛，看不到。我拿了一个蜂箱来，我到时候给它分一下嘛。好嘞。啊，你看，那个房梁下面好多蜜蜂啊！都是蜜蜂。对呀、本来我们那个谷仓里面就有很多蜜蜂啊。每次来你家爬这个楼梯都好难哦。是你不习惯。我怎么感觉有点害怕啊？这么多蜜蜂。是啊。我先进去啊。还穿着短袖嘞。慢点咯。就放在外面就可以了吧？这里这么多蜜蜂，能到谷仓里面去看啊？我有点害怕呀，蜜蜂，我也没养过嘛。那你就找个地方把那个蜂箱放了，我们就回去了嘛。现在我好想进去看了。这么里面肯定还要多，我跟你说。要做好防护啊。我下次做防护再来啊。我先拿个凳子，我先放到这边。这么多蜜蜂，它肯定要分家了。对呀、好大的！原来这个谷仓里面那个里好大一窝那个蜜蜂。你看现在都飞出来了，是不是？都去采蜜来了。这好像是宇哥的蜂箱吧？它放在家里楼上嘛，放了好久了都没有蜜蜂来。这种新的它应该会过来的。不知道。看一下这个门里面有没有什么宝贝，有没有？这是谷仓。谷仓啊。这里有没有什么？有吗？它怎么没有到这里来做巢的蜜蜂？不知道，反正它在那个谷仓。这个也这边又不进来哦。你看。不太懂啊。哎呦，你看它那里好多蜜哦，好多花粉哦。是吗？它们肯定有蜜。要不要开门进去看一下？这个蜜蜂还是蛮温和的嘛，不咬人。你不去侵犯它，它一般都不咬的。如果你去侵犯了它的蜂巢，它肯定咬你的。心里总是还是有点害怕的。那就哪天穿那个防护服，再来啊，你看一下，取蜜。都是采花粉回来的。看一下。